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妹妹晚安，晚安。那九点了，今天由后学学习带读。荧幕还没有出来。请问这样子有看到吗？后学后学换过来，后学还没有看到，还是只有后学没看到呢？那后学再重新操作一下，还是后学先退出？好，那麻烦你试试看，感谢慈悲。晚安，后学还是没有看到荧幕诶。好，等一下哦。好的。哦，有正在切换了。慈悲现在有吗 ？Henny 正在跑 ，OK OK。好，那我们开始诵经哦，各位点传师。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那我们现在开始一起诵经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。怎么跑掉了呢？运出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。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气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今闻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悟但改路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似浓即功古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
心明神清身不癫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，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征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定生下凡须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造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明天下通，五经谁无错，过悟但改路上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
是农其功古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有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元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道是灵童茶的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征武为将帅，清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导读到此。各位前贤大家晚安，各位莲传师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
谢谢美美帮我们导读，还有谢谢宝贝一起导读，大家晚安。哦，江老师晚安，还有感恩啊，感恩周前贤晚安，感恩大家晚安，感恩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哦，曾组长啊，啊林前贤啊，江老师啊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